他们被誉为最能打的功夫世家，也是我国为数不多的古武技传承者。一家四代人每天都会劈柴酿酒和苦练拳法，经过长时间的风雨洗礼，他们把拳法运用的招招致命，力大无穷，就算是在有护具保护的情况下，人只要被击中也照样会飞出数米远。这强大的冲击力堪比汽车，那么他练的究竟是什么拳法，威力竟如此强大？下来小编带大家了解一下江湖最具杀伤力的拳法昂拳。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视频。视频中这位拳法凶猛的帅小伙来自安徽，本名郭靖，与射雕英雄传里面的郭靖同名同姓，被江湖人称之为郭大侠。他自幼就在师爷和师叔的带领下长大，师爷每天都会在酿酒之余带领郭靖练习昂拳和击打木人桩，坚硬的木人桩根本挡不住昂拳的巨大威力。昂拳实战性强，杀伤力大，更是被古人称为泰拳之母。相传昂拳起源于广西平国榜墟，昂拳的历史远远超过泰拳。据记载，昂拳是广西古代狼兵在战场上常用的一种杀敌武术，此拳实战能力极强，威力显而易见。古代狼兵练了昂拳之后，能以一敌百，骁勇善战。但对于现代而言，昂拳几乎没有任何用武之地，也只有少数人知道昂拳的存在。为了把昂拳传承下去，祖师爷临走前立下遗嘱，一定要代代相传，把昂拳发扬光大。于是他们一代又一代四代人共同坚守着昂拳的传承。十年寒窗无人问，一朝成名天下知。2018年短视频在国内迅速普及，无意间他们把昂拳上传到网络，凶狠的昂拳迅速火遍国内外，在短短一年多的时间里就收获了全网1亿点赞和1000多万粉丝。他们更是毫无保留地公开昂拳教程，让更多人认识昂拳。不仅如此，师爷最注重的就是武德和礼仪。师爷常说习武先习德，用感恩的心走最远的路。在平日生活里，郭靖稍有一点不礼貌，都会被师爷批评教育，被网友们纷纷调侃说功夫再高，在师爷面前也得乖乖的像个孩子。大家怎么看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感谢强烈推荐本期视频，我们下期见。